我跟你们讲，谈恋爱的女人一定要有家庭地位。看到臭小子赖床就来气，故意不叫醒他，让他一个人睡坏身体，给自己做一顿营养早餐。做好了，突然没胃口，全部喂给狗捏。抽空做一下空腹有氧，管理好身材，让他觉得更配不上我。臭小子居然敢偷吃我早餐，看他很生气，看我不锤死他。估计检查一下有没有藏私房钱。哼，我就知道臭小子不敢。臭小子居然攒了这么多脏衣服，还好我家有这个极简灵动设计的 Leader 云朵洗红套装，脏衣服用它只要35分钟就能完成洗合工，不光洗得快，还超干净，完全不需要老娘亲自动手洗衣服。臭小子没事就喜欢到外面鬼混。宝贝，快点过来开虾！把他关在房间里，看他怎么跑，把会长胖的零食全部塞给他，让他堕落。运动和健康让我保持了女人最美的气质。今天又养废了一头猪。Nice。